国民党籍立委候选人阮浩爵为了澄清讲伊是乌道的传闻，特别选在甲太太结婚28周年的纪念日公开身躯的秘密，也来强调赤字是一种艺术，唔是有赤字就是乌道。身躯赤龙赤凤，真容易让社会大众误会是乌道这套人。国民党籍的立委候选人阮浩爵为了打破地方谣传伊是乌道的传言，特别甲伫太太林小琪结婚纪念的这刻来公开身体秘密。认识了一个香港艺术节冠军的一个知名人士，然后跟他闲聊，然后决定有一个想法，就决定把我的老婆的相片刺在我身上，然后就在一个平安夜之前就把它完成，因为平安夜是我的结婚纪念日，所以说要给我老婆一个惊喜，还有吃一个国旗跟党徽，这个国旗跟党徽中间还有一个孙文的一句话，叫勇往敬前，时时刻刻来提醒我们要为这一块土地，要学习国父的精神，然后来为这一块土地，为这一块土地的所有的百姓，所有的人民来做最好的服务。阮浩爵表示，当时赤日时阵无心月超过，直接将太太模样赤伫咧胸坎，总共用了8点外钟才完成赤日作品。好佳哉太太反应，互伊感觉真有价值。阮浩爵强调，太太模样、国民党的党徽以及国旗是伊这一生当中的上爱，赤伫胸坎，常常拢来提醒家己爱爱母以及忠贞爱国。台中华新闻叶宏吴何必采访报道。